看这个小孩又生病了，有咳嗽嘞，嗓子都咳嗽哑了。别动，乖乖，别动。哎，为啥我每次出门，你必须生一次病啊？嗯，我发现了，我出10次门，你至少得生6次病。你看那个小姨儿。汪汪队，没事，我抱他都完，我收拾好了。光年龄吧，你走那样都有点咳嗽，那上午都有点咳嗽，咳嗽，我说他偶尔咳嗽一声，没有给他看，到晚上都开始发烧，烧38度。喂，我就给他灌了眼的肠，灌完肠天明也好了，多药一天也不烧了，不烧我说再给他滚一阵，药个就这个时候又给他吃了一阵，到黑了又是37.3，37.4，咳嗽将我去了，我说看看再给他看看，到那一量还是37.3，人家医生说叫咱去给他化验的血，看是咋回事儿。那查一个呗，你看那小样你瞅瞅。查一个，他也玩，他也吃，就是咳嗽红哑了都能听见。估计冷空气传染有啥的呗。一冷一热，那小孩多得很，都是姊妹俩搁那挂。喂，一个妇女领着2个孩子搁那挂。闹天馆讲那个不是在前面啊？对，在前面那个在前面7楼。7楼。谁又咋着了？你爷。俺爷又咋了？又放了那干用嘞。就干用约不出来上。啥会儿去了？都没多大会儿。啥情况啊这？他不是还是那个脑袋那个年年都看，没不是。这老的少的都开始跟那病。咋的？那俺爸爸上中医院，咱上那个东区。俺去，咱去看。我以为上线了。搁咱那都管。光划个血都管了。啊。检查啥呀？检查病毒啥的。啊，你化验一下，咱回家咋对症咋下一步。中。刚才一进门，看到一群麻雀，跟他说：“这什么？这什么？”他连上啥都会说。连上了蛋糕了啥了，啥都会。咳嗽了都红眼了都。化验血了。干嘛？这是我吗？你坐着都开始哭。没有事。他搁哪扎？搁手？搁手上。没事，乖乖，没事，别哭了，没事。大手指头不？好了。没事，阿姨给你扎一下就好了。不疼啊，也不疼。不疼。好了，宝贝，好了，不疼不疼。好了。怪不得这有阵小孩感冒多，你看今儿风多大。这2天都是流行病毒性的感冒，知道吧？化验血，但咱妈说别搁那医院里边查了，查过来查过去，走了城1转多，来到咱这诊所里边，这也拿点药给他对症，给他看看吧。走。胃嘛有点高，说那个打针，那不都好了？打小针挂吊瓶。他就是问你那是打小针还是咋挂吊针？那挂吊针能2啥都我才问他妈。打小针挂吊瓶。打小针吧。打小针吧。挂吊瓶你扎疼扎胳膊了，他打小针吧，他这打能不能他？我先打一针看啥样。我们待会儿打完针以后，妈妈给你买个大恐龙，好不好？能上2头龙不？啊？能上2头龙不？好。买个大恐龙。走的。不开始。他知道。咱不能走咱的病咋弄呢？都成小孩了，都来看感冒了。小孩哭了，我就。看妮妮，你长得好漂亮呀！嘿嘿。那咱不能哭，知道吧？啊？现在听不进去。这个地方都是他的，就是噩梦之地。好了，就不哭了。等会儿一小两下买啥，行吗？咋着了？给他化验一下。化验血，淋巴有点高。啊？淋巴不好。啊。你孩子喉咙里边的软毛。啊。
你没去啊，上爷？我到下回去。那俺爷又住院了？住院了，现在这我去也不管。人多是不？疫情严，不要进。中。那恒俺还去吧？那没去了，你去了不要进医院。也是的。不要进医院。你看你也病了，那老爷爷也病了。爷想想。你给俺妈又都闻眉毛了？咦，我哭了。我的个爹！咱爷今个也住院了。啥时候去了？前2年了。你看，哎，我给你。咋回事啊你？他是1年在冲了血管，充血管里了。血管手术。我说的很，咱看看那咱爸说不用去那些疫情也不让进去。也去不了医院，不要紧。等好再说呗。人家叫去，咱一看。